好，大家好，今天要跟大家分享是102年学测的第11题。那我们先听一下 Battle 老师的英文发音。After working in front of my computer for the entire day, my neck and shoulders got so A. dense, B. harsh, C. stiff, or D. concrete that I couldn't even turn my head. 好，那这一题的话，我们直接看到逻辑线索，这就是这个 so 什么什么什么 that。对，那所以你看到 so that 的话，就是前面是原因，后面是结果。那这边后面的结果，我们看到是 I couldn't even turn my head，那代表什么意思？我的头都转不了了。那我头转不了的原因是什么？那你这时候你就可以不要管题目，你先想，如果今天我头转不了啊，那主要原因什么是？可能就是因为我脖子已经怎样，脖子已经麻木或僵硬了，所以我动不了了。OK，那所以前面这边的话，一定就是填一个类似麻木、僵硬的。那我可以看一下说，在前面这边，前面这边还有一段，After working in front of my computer for the entire day，所以那这个其实也算是一个意义线索。为什么？因为在常理上来讲，如果我在电脑前面打电脑打了一天，那这时候会发生什么事？那这个我们都有经验。如果你盯着电脑这样一直打一天，那站起来的时候，你可能就发现你脖子动不了，对，那所以这是代表说前后的意义线索都呼应了。那我们再加上逻辑线索，说什么因果？那前因后果，果是我头动不了，那前因一定是什么？我脖子僵硬。那这个 A、B、C、D 里面哪一个有啊僵硬的概念？这个答案就是 C。OK，好，那今天分享就到这里为止，谢谢大家。